好的，欢迎回来 Guys 的看一期少期的玩具评测视频。那么今天呢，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Premium Deluxe Memorial Monster Laser Buckle， 没错，就是 PDX 版本的怪兽代扣。还是惯例，我们先来快速看一下外包装，正面、左边、右边、上面、下面、背面。那么外包装呢，就先介绍到这里，我们就把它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那么打开之后呢，里面就只有这么样一个玩具本体。想要看说明书的话，就扫包装上面的二维码，里面有一份详细的网络说明。玩具本体从正面看过去的话呢，其实跟之前发售的这个 DX 版本啊是完全一样的，并没有新增任何的涂装啊。而且这个塑料上面呢，依然是可以看到万代的祖传防伪水纹的。翻到背后，因为可以单独发声，所以新增电池舱盖、电路板以及发声喇叭的部分。当然，这个识别位点还是没有变的哈，甚至帽子顶部的这个偷胶也是完全没有填上哈。它这个外观啊，主打就是一个原汁原味哈。顶部的帽子依然是可以压下去，这个眼睛呢也是跟 DX 一样可以睁开闭上的。然后电池舱盖右边这边啊，新增了一个按钮，这个按钮非常的小哈，按下去的话可以触发一些台词和效果音。那么外观介绍呢就讲这么多，我们直接来把绝缘条拔掉，来听一下音效表现。刚拔掉的话是没有开机音效了哈，跟其他的 PDX 代扣一样啊，它这个代扣里面呢也是有不同的模式。我们刚刚开机啊就是通常模式，然后长按底部它新增了这颗按钮，就可以切换到第二个模式啊，这个 Win 模式。再次长按就是大致模式，最后再长按就变回第一个通常模式。先来看第一个模式的单体玩法，直接拍他脑袋。感觉这个钟声听过好多遍了哈，继续。这个是怪兽代扣第一次登场的时候，弹壳破碎啊，代扣出来的声音。继续，攻击音效3连攻击音效。通常模式下拍他帽子，一共就是这5种音效。背后新增的这颗按钮，变身前短按它的话，有这个潘克贾克Win 的这个台词。这个 Win 的台词呢，一共有收录50句这个台词数量非常恐怖啊，一整页都是。点到这个 Win 的第50句，你再继续点的话，它从第51句开始就是大致的台词，一直到118句也就是说大致的台词比 Win 的台词还要再多10几句哈。通常模式单体玩法大概就是这么多，接下来呢来跟腰带进行一下联动，听一下这个变身音效哈，直接插进去变身。通常模式下跟腰带联动呢，就完全是由腰带在发声哈，代扣这边并没有给到任何的追加音效。然后必杀，顺带一提，通常模式在变身带金的时候，按动底部的按钮是会响起南瓜熊和麻雀的变身台词，南瓜熊的第一个台词。然后连续短按2下是南瓜熊的第2个。这个听着有点太吵了，我们直接把开关关掉啊。然后连按3下就是麻雀，连按4下也是麻雀，只不过语气会不一样。变身之后短按底部按钮会继续响起台词，然后长按的话
会响起单体游玩时候的3个攻击音效哈。变身完之后，从腰带上面把它给取下来，在取下来的5秒之内拍它的头的话，会有一个睡觉的音效。好，这个是通常模式的音效。接下来我们长按下面的按钮，把它切成 Win 模式啊，南瓜熊模式。这个时候拍头的话，音效还是没有变化啊，还是那5种。然后短按底部按钮，依然还是 Win 的台词，只不过这个模式下呢，它只会播放上面的这50句啊。然后来听一下变身音效。变身待机音的时候呢，短按底部会有 Win 的台词，长按的话呢，这是 Win 的2句不一样的变身哈。可以听到，在这个模式下变身的话 ，EDX 代扣这边是会响起追加音效的哈。听得不是很清楚哈，我们关掉开关来听一下。变身完成之后，短按底部按钮，依然是潘克夏克的台词，然后长按的话，跟通常模式一样的3个攻击音效，然后再继续按的话，还会有新的追加音效。居然是有追加歌列雅的骇入音效哈。大概就是从被歌利亚控制到它爆掉时候的这个音效都是可以正常还原的哈。然后必杀，必杀技没有什么特殊的哈，也没有追加音效。取下来之后5秒钟之内拍头也是有睡觉音效。好，这个是第2个潘克加克模式的全部玩法。接下来呢，再来切到第3个哈麻雀的模式。好，首先拍头，音效没有区别哈。底部的按钮，可以发现在这个模式下，单点它就会直接从第51句开始响，而且呢，它是只会响着第51句到第118句这个麻雀的台词的哈，不会响起 Win 的台词。然后变身。变身待机音时候的变身台词也是只有大致的。变身时候的效果音也跟南瓜熊模式是一样的，变身之后长按底部。3种攻击音效，然后继续长按，会多这么样一个攻击音效哈，然后就没有其他了。来听下必杀。
整体看来呢，就是一个正常的 PDX 带扣的表现哈。不过本身怪兽带扣在剧中就没有什么很多的特殊音效哈，估计万代也是想到了这一点哈，就把可能大家印象最深刻的控制自爆那一段的音效给它加进去了哈。不知道这款产品1分到5分，大家能给它打几分呢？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可以给我一个3连击关注支持一下。那么这期视频呢就先到这里，我是 Gas， 我们下一期再见。